所以可以应用在哪呢？接下来我就要请你到这个网页里。好，这个网页啊，我之后会慢慢的去新增我们后面的内容有 Stack Q 啊、Tree 啊等等。那现在我们就是先在这个 Array 跟 Linked List 里面哦。那如果呢，各位同学，你可能到现在还是觉得为什么要学这些东西呢？对，为什么？好，那就点为什么要学？OK，好，所以这个就是你如果以后想要发展任何你个人的，或是你为创业而生，或是你为公司而设计任何的网页啊、App 啊、平台啊，那其实这些东西就是都在你的城市架构里，也在你每天日常生活中用的东西里面。你说任何的什么 Threads 脆的演算法、YouTube 的推荐，任何其实都是依赖的这些资料结构为基础，不然它是东西很多就会很难管理、很难控制，跟你的书房一样，书很多的时候很难控制、很难找东西。OK，好，那你在生活里就是用过了，比如说随便选一个，有用到哪些？那都是我们接下来会讲的结构。好，那或者是你也可以往下看哦，我们论速度快慢，其实资料科学里非常在意速度的快与慢。那我们最常在做的事情就是搜寻嘛，你每天打开 Google 就开始找东西、找资料。那 Google 找东西如果很慢，你就会不想用 Google，对吧？如果你派他去帮你找，比如说信义区美食，然后他回资料回来要很久，你就会觉得哇，Google 这样不行，好，所以呢，你要有好的结构，找东西也才会快，对吧？所以你可以感受一下，如果资料量100笔，我们拥有了好的方式跟不好的结构，那它的使用的需要是50次跟7次的差异。那你资料如果更多的话，这个差距就更大。有好的结构跟没有好的结构，它的差别是差很多的。好，最后一个呢，你也可以想象哦，你可能想说，哎，有一天我要去，听说我们班有人想要去卖干，我要当工程师。好，好，那你要那个当工程师，你当然要怎么样？有足够的能力对足够的肝跟足够的能力，在面对同一个问题的时候，是可以有不同的思考的所以你想象哦，如果你是工程师 A，什么都不懂，你就可以怎么样？傻乎乎的反正阵列就好了啊，什么都阵列啊，存资料这不就是阵列吗？座位表名单阵列刚刚好。好，可是呢，如果今天突然有有新的人要插入，那怎么办？你用阵列你就震很久那公司1000人，哇，你所有资料都要往后移，还得了？好，那你也可以看一下其他的情境你就可以知道你要搬移的资料有多么的多，或者是你有很棒的结构，像刚刚学的 linked list，你要找东西吗？还是你要刚刚说的插入删除吗？其实你速度就会很快。去看一下这些情境就可以知道它对你很重要。好，最后灵魂拷问。现在 AI 这么强，GPT 帮我写程式了，为什么我还要学？然后所有的科目都唤起你这个疑惑呢？不就 AI 来帮我就好了嘛？好，那我们以写程式来讲如果你看不懂 bug，你有可能请 AI 帮你写程式，或是叫他帮你改吗？你根本就改不动啊！你就是被 AI 操控的人了，你没有办法操控它呀。好，那我们可以简单的看一下程式码这里这里的表现就是在做 linked list，我们可以感受一下有一个星星符号的感觉。那细节我们有机会再说。可是你可以知道一下，像这里明显就是在写 linked list。如果你有学过它的一些基础语法，你就会知道这里就是在讲指标指到哪里去。
所以如果你发现有错误，像现在要 insert 插入资料，你就知道大概是这些的指标是不是指错了。那如果你不懂这些基础的话，你左边的程式码长出来，你会对这几行一点点感觉都没有，你根本不知道这是什么 new，为什么这里是在写什么，就看不懂。OK，好，所以呢，我希望你们可以知道一下，不管是 AI 的时代，或是你平常生活中，或有一天你想要专门走这条路当工程师，这些基础都是要有的。好吗？好，所以你可以去为什么要学看一看。好，那下一节回来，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 array 可以做什么事情。等一下，请大家点一下这个 array 跟 linked list，我们用比较视觉化的感觉来看一下它怎么做一些插入跟移动的动作。所以，例如说你在 array 就阵列怎么插入，我们刚刚说它的插入动作是复杂的，是花时间的，所以你可以告诉我它。例如说，在第零个位置插入某个数值，数值是什么其实并不重要，而是第零个位置要插入一个值的时候，它会移动后面几个元素呢？好，第二个 linked list 插入一样的问题。第三个，那你觉得就是有一个栏位叫你猜你觉得下面的问题的答案是什么？OK，好，那这里我们可以看一下有四个功能哦，四个都要做做看所以第一个互动的地方，我们可以有 array 跟 linked list 去选择，但是在开始之前，我问你。你告诉我，如果我们现在要做一个音乐播放清单，以后大家靠着 AI 可以做出任何的系统，对吧？那现在你要做一个音乐播放清单，就像可能 Spotify 啊、Apple Music，你要硬插一首歌在中间插播，好，那你要时常的从中间插入，好，你觉得哪一个比较好用？你觉得选一个？中间那个。linked list，OK，好，那我们试试看用 array 会怎么做所以你点下去之后会告诉你这是怎么做的。像这边如果我已经有0到4笔资料已经存在的，那内容是10、25、68，那这里你先帮我猜需要几个元素被移动，而题目你可以自己规定。所以，例如说，我说我要在头的地方最前面的地方位置0，看清楚哦，这边很在意哪一个位置哦，位置0插入某个数值，那你按插入的时候，它会怎么做？可是，在插入之前，你可不可以猜猜看？好，例如说，我觉得移动2个就好了吧？它移动位置，好，你就按插入。那就告诉你5这样插进来，其实刚刚的10、25、37、52、68都要向后移，所以有几个被影响，就是后面所有5个人都被影响了，大家都要往后移，可以所以这个应该很好理解哦。好，那当然你可以自由的再随便的放一些东西进去，例如说位置2放56，它会怎么做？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动画。那右边立刻比较 linked list， 我们并没有索引，所以这里的10接着牵到的手是25，以此类推。那一样你可以说在某个地方，我们一样稍微用位置多少，因为这样子在画面上比较好呈现嘛。可是你可以随意的插，你就发现这个要放进去是很快的。第三个记忆体的感觉，如果到现在你还是对它什么位置怎么做啊，什么操场啊，刚刚的比喻你听不太懂，你可以实际用记忆体里面，那你就可以用这个记忆体图的感觉来看记忆体它其实里面就是一格一格的，像套房一样嘛。那我们这里面如果容量越多，它能存的东西就越多。你就会觉得所有的 APP， 所有的电脑要跑程式就会越顺，所以机体现在是非常难抢的。你要买机体会变得很贵，很难抢，对不对？好，所以呢，原来让程式可以顺畅的跑，都是靠它，因为程式载入机体才能够被执行的所以这个空间是很珍贵的嘛。
好，那不管，反正我们现在呢，如果是阵列的方式，它就是把所需要的5个元素会连续的存放，它不会跳来跳去。所以我只要知道这一组阵列，假设它叫 A 阵列，从最头开始是存在1002这个位置，那后面其实是可以靠公式去推算出，就是说第3个元素在哪，它只要就是去计算每个元素大小跟到底在第几个位置，就可以算出来了嘛。好，所以它其实不用额外去存下一个人的位置，下一个人的位置不用。那对比于 linked list 就需要怎么说呢？例如说这一笔资料是10，它放在这里；这一笔资料是25，这个内容放在这里。37，它可以乱放。那怎么办？我怎么知道我的下一个人其实是接着在这个位置啊？好，它就会多花一个基体空间去存1004。事实上，这个就会存着1004。这是什么？这就是让10知道我的下一个人就是在签它。好，以此类推，25如果下一笔资料是37，他要怎么知道牵着它呢？他就会把37的这个1008，就是他们家的门牌号码，写在我的后面。所以每一个 list 的这个叫节点，它就需要有存元素内容本身跟记忆体的位置，而且指的是下一个元素的位置。可以吗？所以它会比较花空间，但是它会很弹性，因为我只要随意的去修改，例如说1008把它改到1014，那他手就牵到这个人身上了，牵到68身上了，好吗？好，这可以感受一下哦。好，最后一个连连看来，这个就要你实际操作了哈。我们这里有好多个情境，对不对？像是班级成绩排行榜，下面有讲，我要快速找东西，搜寻找第10名。那这时候你觉得应该要用哪一个方式？你可以把它拖移，拖错了我就会不让你过去，拖对了我就会告诉你这是对的。OK，所以只有8个，去试试看哈。这就是生活中很常见的情境。